问一下你小时候有亲手埋过什么小动物吗？杨大有一天跟他女朋友2个人去爬山的时候，等他们爬到一个人迹罕至的地方，在一片丛林里面突然看到有一只鸟躺在地上。等2人走近一看，发现这只鸟已经全身僵硬了。他女朋友就说：哇，我看着它好像是被什么动物给攻击致死了，好可怜啊！我们现在就给它埋了，让它走得体面一点好不好？杨大听到之后马上阻止他女朋友说：不要，千万不要这么做。他女朋友就问为什么？杨大就讲：你听我说一个我自己的亲身经历，你就知道了。是这样子的，在我小的时候我跟我弟弟杨暖2个人特别喜欢扮演医生的角色。有一段时间不知道怎么回事，我们兄弟俩在我家附近发现了有很多鸟类的尸体，有什么麻雀的、燕子野鸡甚至连乌鸦的都有。于是呢，我们就假扮成医生给他们做手术。其实我们做手术的时候，这些鸟早就已经挂逼了。但是呢，我们为了扮演到底，等手术失败后，我们就给那些鸟找了个坑给它埋了，还要给它们每一只取上名字立上一块牌，把这个牌呢整齐的插在那些小土堆上面。因为我们是做了一件好事。可是回去之后家里开始怪事频发。首先是他弟弟杨暖不知道怎么回事，嘴巴变成黑的了。一开始呢，家人还以为是他偷吃了比如吃了什么巧克力或者墨鱼汁嘛，是不是？但是不管用卫生纸或者用毛浆，怎么给他擦都擦不干净。我弟弟杨暖呢，从那时起每到晚上他就会说梦话，而且每天晚上还会起来梦游，身体呢也一天比一天消瘦。更奇怪的是，杨暖后来连指甲都变黑了，新长出来的指甲都是尖尖的，看着很可怕，有时候还无意中会伤到人。最早察觉他弟弟有异样的是他的爷爷，他爷爷以前是村里很有名的木匠，以前那种木匠是什么都懂，对爷爷只看了一眼就知道弟弟出问题了。爷爷就问我嘛，你们最近有做什么事情吗？我就把这个事情一五一十的跟我爷爷讲了嘛。爷爷讲了之后就大声说了一句不好，还交代他赶紧去埋那些鸟的地方，把那些插在地里写上名字的牌子全部给踢掉。我虽然很不理解，但是我还是照做了。结果踢掉之后呢，他弟弟确实开始好了起来，嘴巴也不黑了，指甲也慢慢的恢复了，晚上睡觉不说梦话，也不梦游了，吃麻麻香了。听到这里杨当的女朋友就问他：哇，你爷爷这么厉害那我还是不明白为什么你爷爷叫你把那个鸟做的牌子给踢掉就没事了呢？杨当就跟他女朋友说我也是不太懂，因为我当时听我爷爷给我解释的有点迷信，你也不要太当真就是我爷爷跟我说一般野生动物挂掉之后按照天道来说，他们应该回归大自然，自然天葬就好了。我们看到之后把它埋起来呢，可能只是怕感染病菌而已。但是对于野生动物有件事情千万不要给他们做，那就是给他们立牌。而且我们都知道，一般人类才会给立牌的。我们人类立牌呢，也只给仙人立牌，目的是作为一个尊敬和孝顺的意思。如果我们人给鸟立牌了，那我们岂不是变成了鸟子鸟孙了？这不就乱套了吗？女朋友这么一听感觉哎呦挺有道理让你有一个这么懂的爷爷真的好幸福可是说到这里杨当的脸又沉下来，跟他女朋友说其实我刚刚跟你说的话还没有完全说完。有没有发现我刚刚讲那个故事里面有2个很明显的漏洞？女朋友不理解的问有什么漏洞杨当继续说难道你没有发现吗？我刚刚跟你说我们小时候把鸟埋起来，同时又给他们立牌的是我跟我弟弟2个人，那为什么后来只有我弟弟出问题，我却没事呢？还有第2个问题就是为什么我家附近会突然之间出现这么多鸟类的尸体，而且恰巧又都被我们发现了？他女朋友仔细一想，对呀，我怎么没有发现你知道是怎么回事吗？杨当说我知道因为我跟我弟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嘛，所以我知道我弟杨暖从小就有点人格扭曲，就心里可能有点不太正常，他喜欢去欺负一些比较弱小的生物，很享受给他们解剖的过程。当时我也是为了配合我弟，还陪他一起扮演了兽医助理这个角色。女朋友听到这里就说按你这么说的话，那时候在你家附近出现的所有的鸟类尸体都是让你弟给弄死的。杨当点了点的说是我弟怎么都改不了他这个坏毛病说到这里他女朋友就又问了那你弟弟现在还好吗？他现在还有这个习惯吗？杨当回答说还有没有这个习惯我就不太清楚了，我唯一清楚的是他现在就站在你的身后。不知道这个故事你有没有听懂？没听懂的可以问感谢你花时间看完了这个视频，那我也希望你能给我一个赞，谢谢你，好人一生平安。